华航飞机天花板又逮偷渡客，真是太好躲了。华航波音747-400型客机，短短1周就发生2件偷渡客躲到飞机通道的偷渡案。10月中旬，一对要偷渡到美国的中国籍情侣，搭上华航从台湾飞中国武汉班机，两人登机后趁人不注意，偷偷躲到机组人员休息室的电气通道，想随这班飞机从武汉折返台湾后，再转飞美国。快到武汉，机组人员清点人数，发现2人失踪。中国出动安检人员清仓，最后在机组人员休息室内的管道电器间逮到2人。华航说，在情侣偷渡不成被逮后，另一名中国男子同样躲在电气通道16个小时，成功赴美，但因假护照遭美国海关识破，才让事件曝光。短短1周，发生2件藏匿通道的偷渡案，怀疑747-400型客机已遭人蛇集团锁定。华航指出，事发后已全面封闭机组员休息室隔间，除维修人员以特殊工具开启，一般人无法再轻易进出。但因飞机需进维修工厂才能处理，机队在还没有全面完成封闭机组员休息室隔间前，人蛇集团才有机可乘。动新闻桃园报道。